在过去一段时间它的强度有略微减弱，而预计大概在后天它开始就会有逐渐往北转的一个形式出现。但是从图上可以看到，在后天到礼拜四它北上的这个过程，因为它进入一个导引气流比较不明显的区域，所以在这个过程中台风如果还有在比较偏西接近台湾，或者比较偏东远离台湾的话，对我们各地带来的雨势跟风势影响程度强度上会有一些差异，所以要提醒大家未来两天台风后续的路径还是会有一些变数。在明天礼拜二台风更加接近我们，所以外围环流的影响会以迎风面为主，包括整个东半部地区跟北部大致上以桃园以北地区为主，那尤其是在宜花地区可能会有局部的大雨出现。当然这一整个星期大家都要避免海上活动，因为台风接近的时候外围环流很容易掀起所谓的长浪，这个长浪的威